天前爆出多起性侵事件，目前也已经暂停演艺工作。而老婆朱海君前阵子参加音乐会，面对记者纷纷询问对于该事件的心情，他并没有做出任何回应。演出结束后也直接离开现场。引人注意的是，十九日却爆出他与 NONO 已经签字离婚。关于此事 ，NONO 经纪人先是表示没有要回应，后续朱海君的经纪人则回应说道：“两人没有离婚，请不要打扰海君，谢谢大家的关心。”事实上，朱海君这阵子也因为该风波承受着巨大的压力。六月他现身于台中进行商演，甚至一度唱到哽咽，让不少粉丝都感到非常不舍。